全球华文网2020年第三场直播教学分享会，今天邀请到华语文数位教学专家连玉仁老师与美国加州汇景中文学校刘仁佩老师，跟全球的侨教老师和粉丝网友分享如何运用学华语向前走教材进行线上远距的低年级华语文教学。若您有任何问题或想法，欢迎大家在直播中踊跃参与互动和留言哦。接下来就让我们把镜头交给连老师和刘老师。好，我绝对不是华语文数位教学专家，今天各位看到的专家是刘仁佩老师。来，各位等一下呢，30分钟之后，应该说27分钟之后，请各位一定要以热烈的电子掌声，然后热烈的欢迎刘老师。来，我废话不多说，赶快跟各位来分享一下我们今天的主题啊。我们今天主题指的是远距线上华语向前学华语向前走的教学建议。来，我这边想请教一下各位线上的老师们啊，您现在正在使用或者是正在准备远距线上课的老师们啊，可不可以请您在聊天时间打个8好不好？OK, 我只需要一个8哈，就是如果您没有的话就是8以外随便打。那我相信现在可能绝大部分老师都有这样的需求，为什么呢？来，各位，我果然看到还没一串8，因为我们30分钟的秒差，这有点可惜，就是我得等30秒左右的时间。来，谢谢老师您率先拿8。那这边啊，好像在那个全球华文粉丝团上面有抽奖活动哈，所以先打8的预祝您可以很快的抽到，可以很顺利的抽到这一次的这个奖品。来，我们来看看三月以前的课啊，我相信在座绝大部分老师都是在教室里面跟学生干嘛，快快乐乐互动，对不对啊？就是有什么样子的教材，有什么样子的活动呢，我们几乎都是在教室里面进行，都是几乎在教室里面做的。可是啊，真的很要怎么说呢，讲到都快要掉眼泪了，我真的好喜欢在教室里面上课哦。可是呢，慢慢的啊，就像刚才在这个荣处长的致辞里面就也提到了，我们要好好的洗手，我们要好好的保持社交距离啊。我们现在是一个全世界最棒的社交距离的场域啊，为什么？大家来自于全世界各地，结果呢，我再怎么样大家只能看到脸嘛，就只能看到投影片嘛，所以这个是三月份以后啊，没有想到啊，居然一个 coronavirus 让全世界的绝大部分地方都得做我就看到一排8了嘛，都得做这种线上课程。而您呢，从以前在教室里面，现在变成啊，得出现在电视里头，这对我们来说有哪些明显的不同啊？来，让各位畅所欲言吧，聊天室赶快刷一排，您觉得有哪些明显的不同啊？我愿意等30秒啊，所以呢，这样加起来应该要等1分钟左右的时间啊。来，各位，您发现三月以前的课跟三月以后的课啊，跟您现在对于这种上起中文的感觉有哪些明显的不同？聊天室啊，尽量把握聊天室的这个回馈的机会，有这个机会可以跟全世界老师一同吐苦水啊，一同来谈一谈到底不同的地方在哪儿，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宝贵的机会啊，所以各位可以赶快在聊天室这边打，那您就一边打啊，我就一边讲了，所以您可以看到这种明显的不同啊。基本上呢有几个真的是很明显的地方第一个当然是来，哇，没有想到李老师第一个说要化妆，那就表示我应该要今天要化妆才是出门，但是还好感谢我妈妈那个让我的皮肤还不错。然后呢面对镜头要嘛线上课老师要自嗨这真的实体课老师要不要自嗨，我待会提到实体课老师当然要自嗨啊，对不对？然后你可以看到线上课堂的互动方式也的确不一样，我就是碰不到你啊，那我要怎么让这样子的课学生会喜欢，我待会会提到，然后待会刘仁佩老师会提到更多更多的活动啊。这个有老师提到说没有办法和孩子互动，是真的吗？其实还是可以哦，线上课其实还是有互动，你看到这个线在那边跑，对不对？再来哈，如何设计测验，我待会儿会提到不能聊天变专心了，各位现在不是在聊天吗？
聊天也是可以专心的方式啊，然后变得及时，变成像是主播的样子。而且这个主播不是新闻主播，这个主播是什么？是互动型主播。各位对不起，因为我一直在看下面的原因，是因为我需要看大家的这个聊天室啊。然后很多人提到这备课平量时间会拖长，其实我认为不会啊，但是老师在备课的时候的确是有一些东西要思考。来，所以呢，您看哦，最大的两个明显的不同是你的课分成两支了，对不对？第一支啊，就像刚才提到，我可能得变成所谓的远距线上课嘛。那这个远距线上课指的就像我们现在这个样子，老师跟学生在同一个地方，然后呢就是透过方式，但是我们今天是直播的方式，所以大家用打字回馈，那我是用说话的方式，用手势的方式回馈，这是远距线上，所以这个叫做同步的方式。好，那如果各位有这种要想要知道同步课该怎么上，您可以拿起您的手机扫描这个 QR code。 好，如果你现在在电脑前的话，如果你现在不在电脑前，那我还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哈。这个 QR code 我会直接导引到我的 YouTube 上面啊，带着大家一块来看看到底你的同步课程应该怎么设计哦。我提出了四点建议。那另外一个不同是什么呢？哎呀，你可能就要到电视上头去了，对不对？所以呢，在这个电视上头，您可以看到啊，它就变成所谓远距线上的非同步。好，在座的老师啊，有些正在烦恼同步，有些正在烦恼非同步，更惨的像我正在烦恼同步跟非同步两种都要做啊，我的天儿啊。好，来，这时候该怎么办？来，各位可以看到，一样可以拿起您的手机扫描这个 QR code 啊，在这个 QR code 上面呢，有我的一个非同步教学设计的建议啊，就是我提出了一个很简单的单字叫 FAST 啊，就是让您备课可以更快。那基本上几个原则啦，就是你可能要一些什么样的工具啦，你可能要一些什么样子的，就是去吸引学生的方法啦，怎么让学生满足的方法啦，怎么有一些小小的技巧。好，无论如何，现在就是得做这些事情。但是我要跟各位报告的是什么呢？哎。哦，太好了，大家聊得很愉快，就是学生容易打混和 device 干扰。的确 device 需要熟悉，这个不得不说，因为以前我们在课堂上这样就好了嘛，对不对？可是呢，现在又有电脑，又有平板电脑，又有手机，我的天哪，什么都要有，这个的确是非常非常，那怎么不让学生分心，或怎么带着学生啊跟着一块学习。然后这边有老师提到低年级学生不能自主，低年级学生需要家长陪啊。各位，现在你应该可以找到各式各样的影片，就是一大堆家长现在在网络上抱怨嘛，啊，现在老师都是出各式各样的课，然后我要陪着学生。的确是，还好我的小孩现在只在我还陪他读书的这个年纪啊。那我们怎么让这些家长，怎么让这些孩子一块开心啊，一块都可以很满足呢？学华语向前走非常的适合。好，我刚刚讲的同步跟非同步的课程为什么非常适合？来，各位，我们来看一下，我现在真的正在行销啊。来，学画向前有什么样的好处？你可以看到我现在啪啪啪啪啪打下来，哎，打到麦克风啊，啪啪啪打下来四个主要的项目啊。第一个是什么？大家知不知道学画向前走有纯文字档可以下载啊？待会儿我一个月示范给大家看到底它的好处是什么。如果您知道的话，哎，非常感谢啊，如果您知道的话可不可以打个一啊，然后如果您不知道的话打个零就好了。再来啊，在线上课我好喜欢这种东西啊，真的非常感谢当年台东大学的几个同学跟我们一块就是一起在做这些，把那个教材全部都拉下来，然后开始一张一张去背，开始一张一张做成教学投影片，让各位现在好像我们现在如果有这样的需求的话，其实您备课啊，可以在最小最小的幅度，就是用最小最小的力量啊去备课，然后就可以做到非常多的互动啊。这件事情该怎么做？好，待会儿可以跟各位说。再来，他当然有这种所谓的高音质音档。来，各位啊，我讲到这里，您觉得啊最重要的是什么？刚才我说学画向前走很适合做同步，很适合做非同步。然后呢，它有这个所谓的纯文字档，所谓的高品质的这种图档，有所谓高级音档，所谓的教学投影片。那我认为
它可以拿来做线上同步或非同步的教学，特别是待会我会讲到低年级的学生怎么做，所以先不用担心，我还有18分钟的时间。来，图档是点阵，没有办法，因为他当初做的就是点阵。好，其实一开始也想要跟他要向量，但他没有向量。来，您认为最重要的是什么？我这边留了一个空白啊，来来来来，各位，您认为为什么他非常适合拿来做线上教学？ PPT 也可以下载，我等一下会快速的示范一次给各位看。来，最重要的是什么？请大家赶快把您的答案写在聊天室下面，谢谢蔡老师说啊，哎，可以下载 PowerPoint。No， 还有嘞，不能，我不能讲 No， 我觉得我们要用西方式的赞美方式，哎，非常棒，哎，的确是其中一种。还有呢，啊，还有什么？啊 ，OK， 对对对，谢谢，把影片往前拉一看到，然后再拉回即时就可以。来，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哎，大家回的，谢谢大家啊，这。太棒了，最重要就是没有版权问题啊！谢谢大家，这个我一定要给热烈的掌声。外面的人不知道会觉得很奇怪，有个人自言自语还自己鼓掌。好啦，因为他没有版权问题，所以有好多事情可以用哦。如果您在不是课堂哈，如果您在要把这个学霸向前走的内容呢放在低年的教学上。我强烈建议大家，您的不是您家，是您孩子家，您的学生家里面先有个大电视哈。我绝对强烈的不建议让您的小朋友直接用这么小的东西来上课。如果孩子的老师要他用这个东西上课，我会叫他立刻退学啊，我会叫他立刻离开这个学校，因为他根本不注意我小孩的眼睛嘛。但是有些老师说，哎，那不注意眼睛怎么办？等一下我还在讲啊，因为上课时间啊不要太长啊，就是这样，这是一个大前提，没有办法啊。为了小朋友的发育着想啊，为了小朋友的健康着想，因为现在已经为了健康躲在家里上课，躲在家里上课，我们残害他的眼睛，那简直就是太不人道了。所以这个我要先说在前头。OK， 家里有个大电视，老师在跟着做这些事情，那简直就是无敌啊！怎么个无敌法呢？您看哦，我们从这边，我还是要先感谢一下啊，就是当年啊，这已经几年前的事情，5年了，5、6年前，那个刘仁佩老师、郑彩恩老师啊，就带着我一块在做儿童的线上教学。然后呢，那时候啊，我带着我的研究生们啊，也没有闷啊，那个时候的研究生，我们一块在就是大学部的同学跟研究生呢一块做一些相关的研究。然后呢，这些研究看到一些啊有趣的历程，看到一些有趣的教学活动，很快的跟各位报告一下，这些教学活动的历程分别是什么？一开始啊，刚刚说的动机低嘛，就是学生会分心嘛，学生怎么分心？为什么会分心？怪谁？学生分心怪谁？怪家长给他好吃的食物吸引走他吗？还是怪？哇，你现在想一想，你要是看到那个节目啊，不有趣，你怪谁？你会怪你自己，还是怪节目主持人，还是怪那个节目无聊，对不对？所以你需要注意嘛。但是没有办法，我们现在已经，为什么我用节目来为什么用节目来比喻啊？因为我们3月份之后的课，你现在像不像节目？你在电视里面，你真的没有办法啦。好，所以我们来看，你一开始就要吸引学生的注意。好，谢谢。我刚刚看到高老师说30分钟，其实再短一点点都没有问题啊。那如果我们从现在的这个几个小学二年级以下，其实我是建议一个 session 就20分钟到30分钟，不要长，因为长他真的也没办法注意。那如果我们要注意呢，那时候我们整理出几个很重要的因素，你要吸引他嘛，他吸引他是对不对？课程内容、活动、玩的，对不对？那怎么玩呢？来，后面几个玩的东西，好，来我放大一点点给各位看。你要换手嘛，指的换手是什么？不要老师一直说啊，你要让学生跟着读啊，让学生跟着玩啊，让学生跟着点啊，让小朋友跟着跳啊，让小朋友跟着说啊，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再来呢，让他，你只要一换手，让他自己做之后呢，你就可以开始参与啦，开始鼓励，对不对？所以我这边要跟郑重的跟美珍老师道歉，刚刚说不是，不对，不能讲不是，要说啊，好棒啊，谢谢您第一个提出建议，好，谢谢您第一个告诉我们答案。所以这种鼓励也非常非常的，您接受我的道歉了吗？谢谢。来，让我们再看下一个。的确是哈，线上课很像老师要变成网红直播主。待会我们从那个不用待会我先讲啊，就是
因为我要提高小朋友的注意力嘛。那要提高小朋友的注意力，老师得做这件事情啊。当年呢，我们在做这种活动的时候，或者是后来在分析那种小朋友的这种线上的互动啊，老师怎么给这个内容啊？看到几个，你怎么对于低动机？这个我没有把低动机打出来了哈，就是怎么对于低动机的学生去提高他的注意力呢？你要给他真的有兴趣的东西叫相关性嘛，所以你得吸引他，对不对？那这种相关性马上可以用的，各位注意哦，因为你的小朋友年纪小，所以呢，很多时候家长在旁边，你不要只是对着小朋友讲课，你要让他马上可以跟家长练习啊，能够马上用，他会觉得哇，这一节课真的不错。那至于怎么马上用？待会跟各位报告，教材里面都有。再来呢，你可以看到，你要提升小朋友的自我效能。那所谓自我效能，这边讲的比较学术，那事实上就 Bandura 讲的自信度了啊。那这种自信，他学的东西马上可以用，那是多重要，对不对？再来呢，你要让他开心。好，所以这个就是提供低动机的小朋友注意的一个小小的诀窍。我们再回到刚才讲到的东西啊，所以你要怎么让他可以获得？啊，所谓的教学，获得这个学习的内容呢，全球华文网我就这一场而已，好，所以应该是不会有高年级的。那如果需要高年级，我们再看其他有没有其他的机会。然后再来，我们来看看呢，获得的部分呢，你要怎么让学生获得呢？探索啊，对不对？让他 explore，让他 search 啊，让他这个，待会我马上切到的头一篇，跟各位讲一下我们怎么玩探索，对不对？让他去找，啊，怎么？就像各位现在这种打字比较吃亏，而且我们有秒差，这是直播的先天的问题。好，那在真正的线上同步课呢，你事实上是可以让他用笔的，让他画嘛，对不对？让他找，让他说，然后呢，让他很快的做一个什么，让他很快的做一个总结。所以，各位我们发现呐，这样小朋友能够动起来这件事情。超级重要啊！那如何转简体字？这个有机会我们再来谈啦。那再我们继续往下看哦。你看哦，激发我刚刚说了嘛，因为我们有那个纯文字档，所以你真的要怎么用都怎么用，这都没有问题。再来，我们怎么去激发学生对你学习的东西，他真的能够用在啊？学完了之后，哦，就这边讲的，马上让他用。跟家长对不对？然后呢，让他用各式老师了哈，用各式各样的方法检验，让学生真的创造一点东西。那其实有一些工具整合在一起是简直完美啊！然后让他可以真的 action。所以各位你看哦，整个流程我画的灰白里喵的，画的花花绿绿的，你会发现这个历程就是让学生注意，让学生开始跟你互动，让学生开始跟你玩，然后呢，让学生可以开始激发，马上举实例来。各位可以看到，事实上在现在。啊，你可以从学霸向前走的网站上面找到各式各样的投影片。那这些投影片呢，你如果加上 Google Meet，如果加上 Jamboard，哇，简直是在同步的课程，简直好用不得了。怎么说呢？来，我们来看看呢。例如说，啊，各位现在应该是可以看到我的整个画面嘛？那我很快的，好，带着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网站。啊，例如说，基本上呢，您就可以直接，好，我现在要讲的所有东西。都在全球华文网里面的华语文教学资源专区里面的学霸向前走专区里面的教材素材啊，来，马上就被人家说，哎，可不可以马上那个叫什么举实例？有人配老师，待会有各式各样的实例，大家不要急哈。然后我这边也赶快跟大家讲怎么做。来，在教材下载这个地方呢，您可以看到这里有各式各样的教材，待会下载回来马上可以用。然后呢，教材素材，特别是素材，点进去之后前往下载啊，里面有投影片，里面有文字，里面有图档，我马上示范一次这种图档怎么用哦。你看哦，例如说啊，我让小朋友玩这种找出的活动，或让他玩互动的活动，我们来看看呢，这种做法多有趣啊！我可以直接哦，例如说我现在第一册对不对？我看一下第一册的图档好了，在第一册图档里面。第一课啊，我现在直接点第一课。例如说，我惯用的sorry，我不要第一课，我要第七课啊。我惯用的第七课，好了，好，所以嘛，现在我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可以跟各位一个一个看。好，例如说，我现在看看呐，好，来，我想要这张图片啊，我喜欢画图，我也喜欢画图，我们一起怎么样啊？你看哦，如果我要让学生参与的话。这种做法多快多简单，我只要直接到这个网站叫做 Jamboard，
啊，这个在我刚才投影片，其实你已经看到了，就是我在 Google Meet，我在 Jamboard 上面这种的整合方式啊，简直就是快得不得了啊！怎么快得不得了呢？我找到这张图片，我觉得很棒，我想要用啊。你看哦，我只要在 Jamboard 上面去选择，我要插入图片哦，然后去选择，我要从这个所谓的这个 Google Drive 里面按一下 Recent 的，各位你会发现一件很神奇的事情。它直接出现在你 Jamboard Recent 里面啊，所以在刚才提到的啊，我们来看一下我的投影片啊，刚才提到了在 Google Meet 上面，我只要加上 Jamboard，我就可以很快的做到这件事情哎，我的投影片怎么不见？把我的投影片再叫出来，不是投影片，我的网页，我的网页啊，你看，我就可以马上。把我刚才要找的图片呐、啊，就直接贴在 Jamboard 上面。所以呢，哎，这时候可以跟学生干嘛？例如说这一课，这个我把它缩小一点点好了，然后就换成正常的大小啊。例如说这一课啊，这个所有的投影片已经在这里了嘛，对不对？所以呢，我如果平常要讲课啊，要跟学生互动，来，这个叫一起画图吗？对不对？然后这里呢，大文说新美，我们一起画图吧。这个时候老师在讲嘛，我可以叫学生跟着我一块念之外，不要再做这个事情了。你看哦，我如果说啊，新美，我们一起画图吧。我刚才按了 Ctrl C，然后呢，我在这个地方按一下 Ctrl V 啊，就是只是贴上而已嘛。您看到什么？刚才这一段文字已经在这个板板上了。今天，因为人太多了，所以我没有把所有人邀进这个 Jamboard 里面。假设我的班上啊，10个学生，5个学生，我就可以啊，直接邀请学生进来跟着我一起干嘛？来，例如说，各位可以看到哪一个是单字啊？哪个字不会写？这时候有个笔嘛，对不对？哪个字不会念？各位您看哦。投影片因为已经帮你做好了，所以你就可以直接把这个画图啊，我现在多方便，Ctrl C，然后再 Ctrl V 贴上来，我就可以把它放在你不会念的位置上。再来，我就可以让学生跟着我一块画嘛。那我们这边有讲到说，哎，我会画雪，哎，好，你会画雪人吗？这时候你就可以问小朋友啊，你会画雪人吗？他如果说我会，太好了，这个时候你要很高兴啊，为什么？你可以直接在我们的哈、哦、他们的了，就是侨委会的 Google Drive 上面直接找到雪人嘛，对不对？你看呢、哦，我的做法是什么？我现在点了一下雪人，在这图片库里面找到雪人，然后呢，我在 Add Image 的 Photo 里面啊，立刻就可以找到，就是应该说，sorry，又是 Google Drive，每次按错啊，然后可以找到我的 Recent，因为刚才我按的雪人嘛，对不对？所以。这张雪人，我立刻可以贴进这个里头，马上可以邀请小朋友跟着我一块画，跟着我一块互动。哎，所以你要讲故事，这就一块板板；你要做什么事情，这就是一块可以啊做到。来，我们来看一下刚才的投影片啊，你就可以立刻做到这些事情。基本上你会看到有没有换手，让学生在 Meet 上面进到 Jamboard 啊，他可以换手，可以直接参与。然后呢，你可以让他找，就是在刚才这个板子上哈。啊该有的笔啦，该有的打字啦，就是老师该做什么样子的东西，基本上应有尽有啊。你所以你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很快的啊，透过儿童这种学习历程跟小朋友互动嘛。所以你可以看到同步啊，对不起，你就可以直接用这样子的方式，Meet 加上 Jamboard，很快的跟大家一块互动啊。那今天时间不够多，我没有办法帮大家。这个直接加进来哈，就是一起来画，一起来画，一起来写。但是呢，你如果可以把手上的控制权交给你的小朋友的话，那简直就是，你有没有发现啊？其实不一定要做网红，那个老师要一直讲话也真的很辛苦，就跟着他玩吧，跟着他说故事吧。再来呢，学画向前走也可以跟这种所谓的论码做到非同步的运用啊。如果您现在正在。整天在想说啊，我到底要怎么去准备这种非同步的教材？其实很方便呢。您看哦，如果我已经有了现成的投影片，如果我已经有了现成的这种 PDF 档，那我就可以直接打开，就是这种现在反正那种工具现在一大堆嘛，我就直接打开这种工具上面的这种论有没有啊？然后呢，我就可以直接使用这样子的工具。马上啊，各位可以看到我的
人脸就出现在下面了嘛，我就告诉他，哎，帮我录一下这个特别的区域哈，我要讲学花语向前走的这一块啊，所以呢，他就开始啦啊，就是例如说我现在这样子开始，他就开始帮我把这一整块啊，然后就录影下来了嘛，我就可以开始拿着这上面的笔呀，然后开始跟小朋友说了，跟小朋友做了，有没有啊？他就变成一支影片，而且马上可以上传到这个所谓的 Loom 的平台，上传到 Loom 的网站，分享给学生就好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在没有任何版权问题的情况之下，你如果要做这种线上同步啊，做线上非同步的方式，快得不得了啊！然后啊，最主要的还是老师自己的啊，这一些啊，怎么去运用各式各样的方法来做这种互动啊，所以这个很重要。那刚才老师提到，哎，我要怎么做测验？来，各位哦，我这边提到的是。换个方法测验吧，例如说，您可以看到现在是所谓的 Design Online Assessment 啊，你如果要设计这个线上的评量，已经不是以前呐、啊，学生来小朋友来开始写啊，开始做。你看哦，来，在这个里面呢，基本上学花语向前走，你也可以做得非常快，可以做得非常好。简单来说，怎么说？你可以看到，其实每一个都跟就是不同的 tool 有关了、啊。那我们在这个网站上啊，如果我需要做到测验，需要做到一些互动，来，我直接哦，我还有2分钟的时间，应该够哈、啊。我快速的一样用这一刻的，来，各位可以看到，在这里面有所谓的作业本嘛，对不对？我直接点选作业本，来，各位您看我怎么做哦？我可以直接啊，就是这种备课啊，其实真的是快得不得了啊。来，我们往下拉好了，这个句子我啊，好了，我们就直接拿。圈出所听到的句子这一段，好，来跟各位分享一下。你看啊，以前在课堂上啊，如果您要做这样的分享，好，在 Room 上也好，Room 你就直接让他用笔可以画了嘛，对不对？啊，你就直接讲，让小朋友直接圈，这就互动啦，对不对？让小朋友直接写，让小朋友直接打字就是互动了吗？对不对？好，那又或者是呢？诶，我可以直接用电脑上的截图嘛。我就直接截图下来说，哦，好，这一张看起来我要。那如果呢，我要跟小朋友互动，我直接在这个地方啊切换一下新的版型，然后把刚才那一张图片，各位你看呢、哦，我做的事情也就只有找到教材，剪下贴上。那事实上，在现在这一套教材里面所有的测验呢、啊，或者里面所有的作业，您都可以使用这样子的方法。啊，让他跟你一块，刚才在这一张投影片上面看到的，可以 collaborate 吧，对不对？可以一起互动吧，对不对？可以一起合作吧，可以一起协同吧，可以让他一起去参与吧，啊，所以呢，这种所谓测验的方式，在 Room 的白板不会插入图片，我刚刚用的是 Google Meet 加 Jamboard，所以你会发现那个动作或者那互动的方式也真的是快的。不得了啊！所以，透过这样的方式，你就会发现啊，原来啊，如果我要做到同步，如果我要做到让学生可以注意，学生可以获得，让学生可以直接运用啊，直接创造现在既有的工具，再加上学画向前走这套教材，你可以玩得非常非常愉快。所以，真的非常感谢啊！就是之前郑才恩老师还有刘仁佩老师，在5年前就开始带着我一步一步做这种跟小朋友的这种线上教学活动，跟这个就是应该就是陪着他们玩这件事情啊，可以看得出来，其实您不用担心啊，透过数位科技的方法，小朋友会跑掉，会跑掉，原因是什么？原因是您没有跟着刘仁佩老师一块的好好的学怎么教。啊，怎么运用这些线上的工具跟小朋友互动？来，我们用热烈的电子掌声欢迎刘仁佩老师。哦，我只用3种工具。各位老师，大家好，可以听得到我的声音吗？
好的，各位老师，不好意思，因为我这里今天是我这个直播处女秀，所以对操作还不是很了解。那么现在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我的画面，画面好像还没有变成我的简报。如果看得到的老师请在文字区按个一好吗？啊，好，谢谢。好，现在终于看到我的画面了。好，各位老师大家好，刚才我在后台啊，这个好几度都很想插入大叫，感觉有点被陷害的感觉。为什么我要这个连老师一人这个一人播全场就好了，为什么还要加上我？那么不过诚如连老师说的，我们认识很久了，所以呢连老师一开口我没有拒绝的理由。那么今天我的任务是跟各位老师分享这个低年级华语文教学的线上活动。那么所谓的低年级啊，就是小学生。接下来我要分享的活动呢，其实都是我做过的活动。老师们如果有问题，我相信连老师很乐意解答。好的，那么现在我们就我就开始先简单的做一个自我介绍啊。当初我对线上教学会有会感到兴趣，主要是因为当初我在还在国语文学校教书的时候，那时候我的学生是非华裔的学生，他们差不多5岁6岁都是很可爱的小朋友，但是他们都是非华裔背景的，因此那时候我就在思考一周一次的这个语言课程对于学生他的帮助会有多大呢？好，那么很感谢当初学校呢让我玩，就是那时候我就产生了要开始做周间线上课的这个实验，结果做完了以后我觉得相当的有趣啊。那么后来离开国语文之后，我有更多的时间胡思乱想，我就开始想如果找台湾的大学生来合作啊，一方面提供台湾的大学生这个线上教学实习的经验，一方面呢你也这个让这边的孩子们有能够跟母语者接触的机会。好，那么那时候呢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连育人连老师了。大家看连育人连老师这张照片好像就是大学生一样，不是的，那时候连老师还是在台东大学任教，那找到了连老师，连老师很爽快的就答应了，因此我们就开始了这个线上教学的合作计划。那时候我今天才去翻翻我之前的档案是从2014年开始的，所以年代也有一点久远了，那这样算起来我的这个网课上了也算是有8-9年了。好的，那么因为我自己本身是EFL 的OPI tester 就是 Oral Proficiency Interview 的 tester， 我是口语考官，因此我对于EFL 的这个 proficiency 的 level 还算蛮熟悉的。那么在这里呢我想请各位老师分享一下您所教的学生就您粗略的评估他是属于 novice, intermediate, advanced 还是 superior。我想 superior 应该很难见到哈，请各位老师在留言区在文字区打一下如果 novice 就打个 N， intermediate 打个 A， intermediate 打个 I， 然后呢 advanced 打个 A 好吗？那么我们就粗略的让我一方面让我知道一下老师们学生的这个程度，一方面呢也让老师有一个这个几秒钟的机会来思考一下自己学生的程度。好，那么因为这个 delay 真的是有点慢，所以我到目前还没有看到任何老师学生的程度有了有了。好，那么看样子大多是初级和中级的学生。对，好，那么
因此呢，好，我的教学呢很着重于这个语文的功能啊，也就是所谓的 function 啊，因为我们在口语考试的时候，对于 function 每一个层级的 function 都一定会考到，所以呢，我的活动设计也都是跟这个语言的功能性有关。那么接下来想要给老师一点这个隔空的温暖啊，或给老师一点这个小小的抒发，或者是小小的反思。老师们，您的教室是什么样子的？是像是一号教室、二号教室、三号教室，还是四号教室？请老师在文字区给我一下反馈啊。那么一号就是我们传统的这个教室，大家排排坐。二号呢，就是老师在前面讲，学生也有参与。三号呢，就是学生分组啊，每一组做不同的活动，老师也及时的帮助。四号教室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最头痛的教室。我希望今天没有一位老师会认为自己的教室是这个样子的。太好了，那现在我终于看到了这个老师们的这个反馈。这个大部分的老师都是哦一号，我觉得很讶异啊，那个一号的还蛮多的，是不是因为线上教学的关系？没关系，那么我们等一下啊，我会分享一些活动，希望老师呢，您的线上教室会是二号或是三号啊。那如果有四号的老师，千万不要气馁，相信啊，明天会更好。好的，那么接下来要给老师一些温暖，我们大家要互相取暖。老师们今天觉得怎么样呢？心情怎么样？因为今天是星期一嘛，在美国是星期一了，要上课的，要上班的，都已经开始了一个星期的这个一天了啊。所以呢，老师们可能有些人很累，也有可能觉得上网课觉得很挫折很沮丧啊，不要担心，相信我，明天更好。好的，那么今天我的任务是分享这个线上的活动，但是我要很大声的强调，这个线上活动，无论是线上活动或是课时间的活动，课室管理和经营都是最重要的啊。如果老师的课时管理没有落实，那么任何的活动都很难成功。那么所谓课时管理啊，也就是课时的规则。课时的规则就是让学生知道老师的底线、老师的要求、老师的期望。另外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要照顾学生的心啊，那么让学生知道老师是在乎他的，老师是想要理解他的。那么说到这里啊，今天我的这个课室，我们这个虚拟课室，我也有我的规则。接下来的活动呢，有一些需要老师来参与，那么我想要请老师啊克制住自己的这个冲动，听我的指示来做啊。当我说请老师不要再加入，或请老师停止的时候，那请老师要配合。好的，以上我说的话，各位老师听到了吗？好，如果听到的老师，请在文字区打上您姓名的缩写，好吗？这个是很重要的啊。我对于学生的管理啊，其实我是非常的应该是这样说啊，我的学生说我是 nice but strict teacher， 就是我人很好，但是我很严格啊。所以呢，学生在我的课室中，他们绝对不造次。我是非常重视这个课室管理还有经营的。好，我已经看到有很多位老师已经画押了啊，老师们要记住哦，大家都画押了。我的学生呢，在我的第一堂课也要签下公约。
好，那么接下来啊，这个还是课室管理，因为我刚才说过了啊，这个课室管理是相当重要的一个活动的成功与否，这个课室管理占有非常大的因素。那么这个我课室管理啊，其实后来我反思啊，其实我遵守的就是马斯洛的这个需求层次，像老师们给学生糖果，给学生们贴纸啊，我并不是说这个不可以，但是呢，这个是满足了学生比较低层次的需求。那么我们要带领学生的啊，是要能够满足他更高层次的需求，也就是啊，从社交需求、尊重需求，最后到了自我实现的需求，这才是我们的目标。所以呢，老师如果对课室管理有疑问的话，我今天不多说，但是老师可以从这个方面来思考。好的，那么所有的活动一定要逆向设计啊，这个我就不说了，就是 backward design， 我相信很多老师现在这个很设计活动啊，各方面设计教案都是由逆向设计来做的。是的，现在也没办法给糖果、给贴纸，所以强迫我们一定要往这个高层次的需求来训练学生。好的，那接下来我的活动呢，我大致分类哦，依照前几天看到连老师有一个非常棒的视频啊，上面他说有四感并重。好，那么连老师所谓的是四感，就是这四感啊。上网课，连老师赶紧把你的那个 YouTube 频道的连结贴在文字区，赶快宣传一下。各位老师一定要订阅连老师的这个 YouTube 频道，有非常多相当好的资源。那么这是胡适的读书之道，眼到口到心到手到，另外我加了耳道啊。那么今天呢，我就跟各位老师分享依照这几类来分享一些活动，但是这些活动不一定是只有眼到，一定是有口到，稍加改变就可以变成不同的活动。但是无论是哪一种活动，最重要的一定是心到，学生的心一定要到。好的，那么接下来，这是第一个活动，快闪活动啊。那么各位老师可以在我的右下角看到这个学华语向前走，我是以第几册啊，还有第几课为例。那么我今天所举的例子都是第二册和第三册的例子，因为林老师给我的任务是小学生啊，比较低年级，所以我就以第二册和第三册为例。好的，快闪活动，好，那大家都看到了啊。好，所以接下来，好，请问文文要买什么？文文就是这个刚才的这个小女生。好，那么如果老师记得的话，请在文字区上赶快打下答案，文文要买什么，还记得吗？这个就是所谓的快闪活动。当然我平常对学生不会那么残忍啊，我一定会告诉学生，你们有几秒钟的时间，然后呢有个计时器，让他们知道他们要很认真的很用力的用他们的眼睛赶快记下来啊。沙漏，文文不是要买沙漏，没有看到吗？我们再回去这个图，文文要买什么？哦，他要买很多很多的东西耶。好，该不是只是沙漏吧？沙漏不是文文要买的东西，沙漏是计时器的意思。对不起，可能我的这个问题没有说得很好。对，哎，这一位老师实在是太聪明了啊，说是文具。说文具的老师啊，其实你的语言层次就是提高了，因为你有归类的这个能力啊，你知道刚才看到的全部都是文具。但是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答案啊。那么所以这是一个其中一个活动，那这个活动可以运用在各种各样的主题上面。那么我们再回去再看这一次老师们请注意了。好，给老师们
五秒钟的时间，再认真的看，张大眼睛的看，来，五、四、三、二、一、零，好，好，这一题问过了，下一题，请问十支铅笔多少钱？不知道有没有人老师看到没注意，只看到价哦，刚才老师有说只注意只看价钱，没注意物品，对，不好意思，沙漏很有误导的这个功能。我刚才说了，我的那个线上课是会放一个那个计时器，比方说30秒，来，好，哦，已经有老师打出来了，十哦，还有已经有十元、九元、九元，好，这个我们常常说的五 C 哈，其实这就是很容易把语言跟其他的学科连接在一起的活动。那么老师不需要特别的设计，其实把这些观念如果了然于心的话，老师在设计活动很自然而然的就会设计出这样的活动。来，好，下一个以图示意啊，同样也是要眼睛张大来看。这个我实在不能够更强调啊，这个图对于初级者、语言初级者学习有多么的重要啊。那么如果老师的简报上面都是文字的话，老师可能要思考一下啊，如何能够用简单的图片来代表一长串的文字。好，那么接下来请老师们，这个今天数学已经算够了。好，请问好，请问他是谁？他是谁？好，那么老师们一定都知道嘛，请在文字区打一下。好，那个沙漏其实在网络上有很多的电子的计时器啊，那么这个我常常使用，我觉得计时器对小朋友啊是非常的必要的，因为很多小朋友现在他们都是视觉的学习者，所以有个东西让小朋友看到是非常的有帮助。好，那么好，我刚才说这是谁，然后很多老师就说啊，这是一，不是，他不是一，他是王老师。说一的老师怎么那么可爱。好，这是另外一个以图示意的方法。好，另外一个以图示意啊，我们把这个光只说出简单的句子和生词啊，把它层次提高到能够用句子，甚至于能够用段落来描述这个图片。那么因为描述 description 在 OPI 里面是一个很重要的，在那个在 advanced level， 在高级的这个层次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功能。所以呢，我会训练常常会训练学生其实初级的学生可不可以训练？可以啊，初级的学生他就会说，这个文文有一只狗，他有两只狗。好的，那我有时候会做的活动就是，好，这个图片给学生看，看完了以后呢，两两一组，然后呢，A 告诉 B 啊。这时候这个图就还在，所以 A 呢就告诉 B 用他很少但是他知道的句子来描述这个图啊。那么当学生在做这个活动的时候呢，他经过思考用眼睛看，用耳朵同学同组的同学用耳朵听，然后也练习到了这个说的部分。那么小朋友不会打字怎么办？好，小朋友不会打字，他会不会打一？他会不会按一？他会不会按二？所以那时候呢如果是很小的小朋友不会用打字的话，我尽量每个图都会标上那个数字，而且今天我比较偷懒，但是我平常数字我都会用国字中文的数字来标示在图上啊，那么学生打的时候，他是可以按一个阿拉伯数字，或是
学生会开麦克风来说。那么对于对于上网课，我个人有比较坚持的这个坚持的想法，也就是说我坚持学生上课要开视频，我坚持学生上课要开麦克风。好，我们试想，如果是一个教室，实体课教室，老师们会不会让学生们戴上口罩？不会嘛。如果说是一个语言教室的话，一定是我们希望看到的是学生都很热烈的讨论，而不是学生们都鸦雀无声的坐在椅子上听老师讲课，对吧？好，那么下一个活动，猜猜我是谁。好，这个活动呢，学生要很专心的听。现在呢，我给老师三个提示，那么老师们要猜一猜我说的是哪一个动物，好吗？第一个提示，它有一点胖。第二个提示，它的身体大大的。第三个提示，它的腿短短的。好，老师们啊，刚才有没有很仔细的听？我给了三个提示，那么这我刚才说的是哪一个动物？老师们赶快赶快在文字区上打一下。真的吗？有学生上课真的会戴口罩吗？这倒是，我感觉应该是天下奇观，可能不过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是会戴口罩啦。我是说在那个没有疫情影响的时候，学生上课应该是不戴口罩的。好，那么答案出来了啊，有的猜大象，有的猜企鹅，有的猜熊猫。老师有没有发现，其实我这三个，其实这三个这三个动物都通用，对不对？我是故意的啦，因为这样才能够制造这个不确定。其实为什么活动，这个活动有时候老师带活动会让学生会喜欢玩游戏。为什么呢？学生他们喜欢的是那个不确定感。如果说他一开始玩就已经知道说谁会赢谁不会赢，那这个游戏就没有意思了嘛。所以呢，好，那么这个活动我们稍加改一改，我们可不可以让学生来说然后让同组的学生来猜？可以。可不可以让学生提问？好，比方说学生，我的学生会问我说他的身体胖不胖。好，那我规定就是可能是他要问是 yes or no 的问题，就是说胖不胖，短不短，高不高，配合那一课的这个语法点。好，那么这个不好意思，我又要回到说，因为这个 OPI， 因为 intermediate 他们有一个很重要的 function， 就是会问问题，提问啊，所以我平常在上课的时候，我是会训练学生提问的。好的，好，那么这个活动就到此为止。下一个活动呢，好，是问说谁在哪里。那么这个活动啊，好，老师们还记得已经画押过了吧？对不对？好，因为我不确定这个 Nearpod 一次可以容纳多少人，所以呢，当老师进不去的时候呢，好，请克制住自己的童心，不要抱怨，那动作快一点的老师就可以进去，好吗？好，请老师们到这个网站，可以吗？好，就是 nearpod.com/student。好，那么现在呢，我就要进去了啊。进去以后，这个网站会问老师一个什么 join code 哈，你的 code join a session。好，我知道问题在哪里，因为等一下我回去，不好意思，好，因为刚才是学生的这个学生的途径。好，那么在这里各位老师可以看到 join code。 好，我来开始一个 live session。 好的，那么现在老师看到的就是同步，老师进到学生的这个页面他会问你要跟你要一个码，请老师把这个码打进去好吗？
好吗？打进去了没有？嗯，好，那么晚到的老师，我就不再等了哦。哈，来，好，我们就开始。连老师不需要跟大家抢啊，来，好，那老师们要听我的指示，好，加分不属于 Maslow 的这个，这个高层次的，所以我不太会帮学生加分。好，老师们听我的指示啊，来，这个是东南西北，好，来，足球场在学校的东边。好，足球场在学校的东边。篮球场在学校的西边。老师们有没有有没有画？老师们有没有画？有吗？应该有吧。好哦，好，好，我们今天就画这两个，好不好？因为呢，哎，老师已经说过了啊，我们都已经画押了，所以呢，进不来的，不要哭哈，你那个下线了以后有机会玩，好吗？好，那么我们来看看，对，你看哈，这个我们这里就可以看到学生啊，这是比较高层次的学生，他已经会打字了。但是呢，我的学生他不会打字啊，那如果他不会拼音怎么办？哎，老师们都是很厉害的人啊，都是就是要不然用写的，要不然用打字。我的学生都是用画的啊，他们都会用画的。所以呢，这个老师们这是一个很好的线上工具，老师们可以试试看。我们做这个活动的时候呢，学生们要做什么？他们要很专心的听，好。那么通常我的活动一定都是连贯性的，所以呢，学生通常画完了以后，他们要互相或者是他们自己设计一个地图，然后互相报告自己设计的地图。好，好，老师们，这次没画到，不要担心，下一次动作快一点就好了。来，下一个活动是。又来了，你说我画，好，这个图案很可爱的图是谁画的？好，不是我的学生画的，是我画的。好，学生他说，我告诉学生说，你有一个这个想象中从小的好朋友，我很想知道他长得什么样子，你告诉我。好，学生就开始说了，他的嘴巴很大，他有一个很大的牙齿，他有四只。很长的手，长长的手啊，这个是学生说我来画啊，那么学生就练习到了说，对不对？好，那么这个我们来练习一下，如果有手机可以扫的老师，你就比较占优势了，扫一下；没有手机可以扫的啊，来，好哦，对不起，跳页了。好，没有手机可以扫的老师，我把这个链接贴在文字区。不过等我贴好的时候，可能已经就都刻满了。对不起，世界是真的是很不公平的。来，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是说你的生日要准备什么啊？吃的和喝的。好，那么当然，这个活动呢，我今天已经事先找好了图片了啊。那么其他我会分配不同的学生，比方说，小明，请你在左边上面，画炸鸡啊。小花，请你在右边上面画珍珠奶茶。好，那么。好，每一个学生分好了一格。好，现在各位老师可以看到，我只留了一个空白，只有一个。现在这个 document 上面有很多的学生，所以我看有70几个学生，吓我一跳，从来没有那么多。好，
那么这个好，现在这个这个文件是开放的哈，这个我是用 Google Draw 来做的，所以老师可以在上面啊。这个呢，你的生日想准备什么吃的和喝的啊？那么那一课的课文这些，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有谁生日会准备沙拉，有哪个小朋友生日会想要有沙拉？当然不要啊，我们一定要有蛋糕或者是冰淇淋，对不对？好，老师你可以在这一格画一个冰淇淋蛋糕吗？可以吗？好，大家好像都还蛮客气的，有点吓我一跳，我以为会把它画得乱七八糟，我的预计是这个文件应该就会毁了。好，来，不好意思，老师，现在还有人在问说这个连结在哪里。来，那真的很抱歉，因为之后还有一些活动，我想要全部都告诉老师，所以呢这个文件上面啊，这边我会请学生画冰淇淋，因为太多人了，对不起。好，那么再回到我的这个简报上面。好，那么下一个活动我们会做的建议的，同样是你说我画啊，这个东西非常的有趣。好，这一课是在说这个生病啊，小朋友生病了，好，他们都有不同的症状。好，那么我就会问，假设他叫新美，好，我就会问学生说新美怎么了？学生说新美吐了。好，新美吐了，那新美还怎么了？好，新美还怎么了啊？那学生就乐得不行啊，新美又吐，然后他肚子又痛，然后他的脚也痛，然后他的头也痛，然后呢，好，那这时候呢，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客制化教学这时候就出来了。学生就会问我说，老师，这个knees 中文怎么说？好，那我就告诉他膝盖，他就会说他也膝盖痛。好，所以他们就会在这个小人上面，小朋友上面画的乱七八糟，自己画自己就很嗨，这样子真的自嗨，所以他们就会很高兴。好，这是另外一个活动。那这些的图片啊，刚才林老师已经介绍过了，在 Google Drive 上面都可以下载，非常的方便。好，那么下一个啊，我的这个滑鼠实在太敏感了，跳得很快。好，下一个啊，是我把它反过来，是你说我画。好，这幅图画是我学生画的，这个不是华语向前走，这是我的家教学生。好，那么因为呢我要先做个示范嘛，对不对？好，所以我就告诉他我的书房啊，我的办公室是什么样子的，我就描绘给他听，然后他听了以后把这个我的书房的这个图把它画下来。我觉得他画得非常的好，实在太好了，这个简直是可以拿来出版的啊。那么这个低年级如果如果觉得困难的话，其实我最近建议老师啊，小朋友其实可以让他用 iPad 上课，然后从把 iPad 投到大一点的荧幕，如果家里电视投不了的话，就投到那个电脑上的荧幕，因为在 iPad 上面，在平板电脑上面，小朋友可以用手指来画，然后写笔顺等等，对小孩其实都是比较有人性化的。好，那么下一个活动是你住在哪里啊？那么这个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活动呢，我跟我学生做的是在 Padlet 上面做的。好，来，我们来看一看。稍微要花一点点的时间。好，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了哈。那么这个好，我要给大家看一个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的。好，这个 Carl 这个小朋友太可爱，他说我住在街上，他也不知道，他想要耍帅，他就说I live on the street。 我就跟他讲说，哈，你住在哪里？他说你怎么说
street， 好像说街上，好，他就打了我住在街上。然后呢，这个活动其实是延伸面对面的一个活动，好，他们面对面访问完了之后，他们要把那个学习单拿回家，拿回家之后他们要把这个学习单上他们访问到的这个答案把它打在这上面啊，这是一个延伸的活动。好，那么大家还这个我看到了文字区大家还停留好，这个是 Padlet， 没关系，老师我们现在来玩一次啊，来。好，这个不好意思，我把这个 Padlet 的连结贴在文字区，谢谢重友，现在还有一个这么贴心的助教。我那个时候跟东大，就是我之前跟东大合作，然后重友当窗口的时候，我想他已经每天被我烦到一个不行，每天追着他这个要提醒同学各种各样的事项，所以我觉得他真的是相当有为的年轻人，还经得住我这样烦。好，那么我们现在到 Padlet 啊，来，老师进去了吗？不是老师都不管您老师，而是这个您比较忙，不好意思去麻烦您。好，老师进去了没有啊？有没有看到这个 Padlet？ 好，老师到这边呢，给老师的这个好，你看已经有人已经打上来了。老师有没有看一下我的这个指示啊？请打上您的大名、任教学校和居住地啊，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哪一个学生认真的读指示，哪一个学生上课不专心。这样好，你看我都已经打了一个范例在这边，我上面是写由人配，然后下面是写那个我是什么学校。你看啊，这边有个宝香老师，他打的是这个很标准的格式啊，所以呢各位老师就知道了，这个其实上网课使用这些工具还是会状况连连啊，即使我给了很清楚的指示，还是有老师，不是有老师，还是有小朋友很急的想要去使用。那这就是我课室管理的，为什么我那么的重视课室管理啊，因为课室管理真的是这个活动成功与否的关键啊，所以课室管理今天不是我的这个分享范围，所以我就不多说了。老师就朝着这个马斯洛，就 Maslow 他的这个理论啊去想一想。好，那么这个 Padlet 就是我想老师一定会问说，如果小朋友不会打字怎么办？好，没关系啊，他这个好的老师大家都已经画过押了，记得不记得？已经画过押了，好，所以不要再进来了。好，请小朋友不用啊，我们来看这个重幼的这个美男照已经上来了。不会打字小朋友没关系，按那个点点点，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好，我再说一次，老师们不用再打了。这样子我示范没办法做，谢谢。好，那么这个重幼的那个照片已经上来了，我们这个 Padlet 上面可以加的不仅仅是文字，还可以加图片、音档等等啊，那么这个我在这个也非常适合网课，那么让学生练习的时候，学生就来这边啊，你问一个问题，或你让学生怎么讲，我英文我这个指示会用英文把它写下来，就是一个 task 或一个 role play 啊，一个角色扮演，让学生到这边来录音啊，然后贴在这里，然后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听得到。
好吗？好，这个是 Padlet。好，那我要转回去了啊。我觉得这个每一次分享的时候做这个活动，大家都会欲罢不能。要不要我先把它关掉？如果我是老师的话，我就会把它关掉啊。因为学生表现不好，有人在那个留言板上作怪，我就立刻关掉，就说对不起，你们违反了规定啊，这个就是后果。我们之前已经讲过了啊，我们大家要遵守，互相尊重。如果你不尊重老师的规则，对不起，老师也没办法给你这个权利，我就关掉。关掉怎么办？赶快啊，再换别的这个活动来。好，那么这个。好，老师如果现在进不了Padlet没关系，那个下课以后可以自己再练习。好，这里呢是一个打字练习，在这里我想要跟老师们分享我学生的作品。好，那么这是我在这里贴了一张图啊，也是同样是学华语向前走的图，然后呢请学生们看着这个图，把这个把这个方位描述出来。那我刚才我又要重复了，描述 description 是在 advanced level 是一个很重要，是一个必要的 function 之一，所以我会训练学生哈描述。好，所以呢，那学生必须要看着这个哈，然后把这个方位都写出来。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很不错的句子。他比方说这个 Chris 他会说我在足球场的西方啊，他会假设自己在一个地方。然后呢我们来看看，好，这里也有错，有错有没有关系？太好了，我就知道学生哪里不清楚，对不对？好，这个是学生的作品。那么我看看我这里有没有要学生我这里有没有邀请老师来参与的计划。不知道我能不能够贴连结，刚才好像是说不行是不是？我把连结对，学生打字会打错，所以老师就可以知道。我把连结贴在那个文字区，学生打字会打错啊？为什么会打错？这时候老师们就知道发音的重要性啊。他西方他发的不标准，所以以至于他在拼音打字的时候他会打错啊。所以呢，再回到。如果老师您教的是 novice level， 也就是初级学生的话啊，请注意，一定要注意他们的发音。那么纠音也有学问，也有方法，今天我就不多说了。好，来，好，谢谢这个好，华文网小编。好，这个打字。我好像请老师，我好像是请老师那个去打打看，来，我们来试试看。好，哎，好，已经有人动作非常快，已经开始打了。好，来，那么这里好可怕，不是好可怕，好惊人，老师们。根据我过去上网课的经验，老师们是最难管的学生。我的学生，我的教室啊，我的教室绝对不会出现说有学生去把我的指示也删掉，然后有学生去改了我的指示这样子。那么学生一定会先看清楚我的指示啊，没有看清楚指示就开始打的学生，立刻就被我踢出去，不是在。不是用脚把他踢出门哦，是告诉他说对不起，请你先出去啊，冷静一下，你想想看你等一下要以什么样的态度再进来参与这个活动。好，那么当他再进来的时候，老师那个学生已经完全他心态上已经调适了，所以他会规规矩矩的啊做我所布置的这个活动。好，那么下一个
我觉得我是不是应该要把那个 Google Doc 关起来，老师一旦打了就一发不可收拾。好，这个连连看哦，同样的我们也可以贴在这个，我们就不要连了好不好？我觉得有，因为我希望把后面的活动很快的过一遍，我还有两分钟的时间。好，那这也是同样的，老师可以把它贴在那个 Google Draw 上面啊。Google Drawing 啊，那个也是 Google Drive 里面的一部分。我很感谢汇景中文学校，他们帮我们申请了老师的账号，以至于我们有无限的容量啊，那个云端硬碟的这个无限容量，这个我们这个汇景真的是让我玩得很开心。凡是对我有一点认识的人都知道，我不喜欢课本，然后我不喜欢有一定的进度，我也不喜欢别人告诉我一定要教什么，因为我自己心里有数。所以呢，感谢汇景的校长给我那么大的空间。好，那下面啊，这个是通用活动。前面分享了那么多的活动，其实有很多的活动啊，老师们稍加改变都可以把它改变成无论是需要用耳道、口道、眼道、嘴道、手道的活动啊，都可以很容易的改变。比方说，这里有，这个是美国小朋友，我不知道别的国家的小朋友是不是也会玩这个游戏 Connect Four 啊，他们从幼稚园就开始玩，幼儿园就开始玩，这个当然不用说了啊，连连啊，不是连连看，圈圈叉叉、井字游戏啊、宾果游戏，还有这个Battleship 啊，还有这个是 Hangman， 其实啊，这个方法。这个戏法人人会变，各有巧妙不同。那么老师其实只要稍加改变啊，就可以把很多的活动应用在网络教学上面。那么对不起，今天真的是人满为患。那么这个最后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反思，老师可以想想哦，哪些活动可以直接就应用在这个网课，哪些活动稍加改变就可以把它转换成在网课上面带领，哪些活动我是需要重新创造的。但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还是要用逆向思考、逆向设计的方法来设计活动啊，每个活动后面都一定有目标啊，我非常的不赞成有活动带领活动是为了要教学有趣啊，这个它是为了让教学有趣是一个附加价值，它并不是它主要存在的价值，所有活动都是为了帮助学生学习而存在的。好的，那么这个我今天速的很快的说完了这些活动，以上呢就是我今天的报告。各位老师，我知道各位老师现在都很辛苦啊，我们这个接触网课都很辛苦，所以呢，老师们，加油，然后一定要找同好互相的鼓励，互相学习。那么以上的报告，谢谢各位老师。各位老师有什么意见，请各位老师指教。谢谢各位老师，以上我的报告结束。哦，谢谢任佩老师哦，那个简直就是，大家现在不知道有没有问题啊？因为我现在还沉浸在想说，怎么可以这么快结束了？想要看的东西还不够多。我刚刚看到其实不少老师有一些相关的问题哦，那可不可以请大家先给刘老师一个超级热烈的电子掌声，好不好？谢谢，非常感谢啊。然后呢，因为我做了满满的笔记。不要给大家看了，就是这么一直打一直打。我想先请教老师一个问题，然后呢，我一边请教，待会如果任何问题可以在 live chat 这边直接提啊。那刚才其实不少老师都提到，您会让您的学生打字，那怎么教他们打字啊？我的学生吗？是。好。应该是这样子啊，其实在二年级之前，我是极度不建议学生开始教打字或者是汉语拼音啊，因为那时候小朋友他们还在建立学
发音的基础啊 ，phonics， 所以那时候开始教汉拼的话，学生很容易会混淆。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我的学生比方说草，之前都发音发得很标准，然后一旦接触了汉拼，好，第二天来就跟我说考地，好，所以呢，在二年级之前，我是不建议，真的不建议老师教汉拼。好，到了三年级之后，他们的 phonics 稳定之后，我怎么教打字？打字其实啊，对，美国的小朋友来说，打字对他们来讲是很自然的事情啊。他们在学校教，也教英打啊，报道也用打字。那么汉语拼音这个 keyboard mapping 就是键盘，完全跟完全跟这个英文一样，所以我没有特别的去教学生怎么打字。只要他们知道他们能够发音标准，基本上他们打字都打得出来。所以为什么我刚才强调发音要标准，就是初级的小朋友发音要标准。好，希望谢谢。有非常清楚啊，就是其实我们在台湾的语言中心也会遇到这样的问题，这不止小朋友，其实大人也是一样。所以这个因为您之前在国语文学校对，大约在七年前吧，我到在现在在汇景中文学校，在汇景大概五年多，嗯。OK， 因为之前陈春生校长也提到，就是一样的事情，就是这个很清楚的一个逻辑。谢谢。那再请教一下在座的各位老师，要什么问题？因为美珍老师说现在可以云输入，因为我看到。哇，这个人数一直跳动啊！本来刚才一瞬间人掉到600多，现在又回到700多了，就表示大家现在很期待，有任何有问题嘛？好，现在还可以提。我们现在大概有六分钟的时间，好，有任何问题都可以现在提，也不能讲任何问题啦，就是交上的问题。OK， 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啊？可以趁现在提一提哦。啊，那至于说治安的问题，其实网络上讨论的非常多。那在我的那个。我有一个教学频道啊，那上面也提了啊，所以大家可以到这个，也不能叫教学频道，就是一个 Facebook 的一个专页啊，上面也提了，所以大家也可以到那边去参考一下，因为毕竟我们还是教书啊。那至于好，剩下不评论。OK， 来，不晓得各位还有什么问题？不好意思，我现在插一下嘴可以吗？当然了，就是对于不要说是您的时间了、啊。哪里？这是您的时间。好，对于那个发音的问题啊，常常有老师会说，我教注音，学生发音会比较准啊。那么这样好了，我们换个角度去想，台湾所有的小朋友都学注音，请问老师，台湾的小朋友是不是每一个小朋友发音都标准？那么如果我们从这个角度去看发音的问题的话、啊、老师或许会有不同的想法。好，以上。是，没错，谢谢。好，然后老师问我说 Zoom、哦、就刚刚提到了，大家可以到那个全球化医视野上头去看、啊、然后连连看可以用哪个程式做？刚才刘老师的连连看用的是那个 Google Draw 对不对？是的，对 ，Google Draw， 因为我知道现在很多的学校都使用 Google， 那个什么 G Suite 嘛，就是 Google's for Education， 所以尽量将这个多多加利用里面的资源，其实那个是很容易可以做的，不用花很多时间。是是，谢谢。然后老师问到说 ，Zoom 好还是 Google Meet 好？我们今天这个是在侨委会的。场上嘛，所以当然说，其实各位如果有全球化网账号，可以直接使用侨委会全球化网提供的那个 G Suite for Education 啊，就像刚才仁佩老师提到的，汇景中文学校帮所有老师都申请了 G Suite for Education 的账号，侨委会的网站啊，全球化网也有 G Suite for Education 的服务，所以您可以直接在，我记得现在侨委会的首页好像有我的几支影片啊，那这个影片呢，也一步一步的跟老师们分享。怎么申请账号，怎么成为侨委会的 G Suite for Education 的会员，那怎么在 Google Meet 上面、做一些活动。那如果您需要知道其他更多的，其实网络上都有、啊、那这个应该都没有问题。
好，不好意然思，后。那我这里回答两个问题好吗？好，其中有一个问题是，我会不会一堂课把所有活动放在，就是使用那么多的 app 啊？不会，当然不会。我不会让学生到处跑，这个跑教室也要花时间啊。那么这个我一次上课最多两种，那通常就是一种。啊，比方说，我这一堂课用 Nearpod，我这一堂课的活动我都尽量让学生留在 Nearpod。然后另外一个问题是，我要求学生影像和声音全开啊，我会不会担心闹哄哄？我不担心啊，为什么？因为我刚才已经解释过了，我对于这个课室管理和经营啊，非常的重视。所以呢，好，那老师一定要有权利，就是跟学生之间要有这个契约，要有公约，如果有人闹哄哄不守规矩啊，那么老师要怎么处理？这个课室管理一定要落实，这是我的答案。好。我可不可以再请教，帮李老师问呢？就是您认为低年级的学生要上2个小时吗？当然不要，绝对不要。好，那么即使我不知道老师怎么去界分低年级、中年级还是高年级啊。其实，上网课是很累的。我自己是成人了，我上网课其实到了1个小时，我已经开始有点头昏了啊。那上次还听有个老师说，他中间还睡了一觉，然后再起来，哎，还是那一位讲师，所以绝对不要。比方说五年级、六年级的小朋友，你让他坐在电脑前面2小时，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不符合人性、不符合小朋友天性的一个作为。好，这是我的想法。OK，非常感谢啊。那至于回应问题，谢谢蔡老师。就是其实上课用 headset 蛮重要的。那我也建议各位老师，其实您可以看到我今天都是戴着耳机。那现在有一大堆这种所谓的无线蓝牙耳机，其实你戴着用这个当成麦克风也很方便，让学生听得也清楚，也不会有任何回应的问题。那是老师了啊，因为所以现在这种工具其实很多。OK，来。我想我们的时间刚刚好11点半，那真的非常感谢各位老师今天的热情热烈的参与哦。我们今天的 live chat 应该也很就是不管是您是提问的，还是协助我们解决问题的，还是在上面回应我们的问题，也都非常感谢各位老师的参与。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了。黄网之后呢，还有好几场次的分享，也请各位热情的参与，非常感谢大家。那也请各位给自己一个热烈的电子掌声，就像刚才刘老师提到的，上1个半小时的课其实很累，好，所以赶快，伸展一下筋骨吧。刘老师有没有什么还要再跟大家说的？就是感谢各位老师来参加。有问题我们可以互相讨论。各位老师，You're not alone，所以我们大家一起加油。谢谢各位乔教老师和粉丝网友今天的热情参与，全球华文网2020第三场直播教学分享会到此结束。接下来，全球华文网直播教学分享会将邀请张艺儒、郭敬淳、尤浩云、黄黎满4位老师来跟大家分享，内容精彩可期，请大家锁定全球华文网的最新资讯。我们下次线上再见喽，拜拜。